那边，它就在人走的上面，超级秀哎，好美哦！都挂在树上的都是大蝙蝠哎，哇，完全零距离哎。Oh my god！ 哇！ In 70 meters, turn left onto Merchant Road. Hello， 各位早安！今天是我们在新加坡的第3天。那今天呢，我们预计要去新加坡的动物园。新加坡呢，虽然地小，但它的动物园呢可是非常厉害。听说他们有大概4、5个动物园，不同主题动物园，有河流，有海洋，然后也有一般的动物园跟夜间动物园。那这次呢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所以我们就选择了一个最大的新加坡动物园。那这个新加坡动物园呢，非常厉害，是全亚洲排名第1的动物园，然后全世界是排名第3，听说非常非常的厉害，它是互动型的动物园。Every window pane is bathing you in light, so why should I complain? There should ever be. 我们进来了，然后这边的这个地图呢，可以看到动物园真的超大。那是鳄鱼，超大的，好恐怖啊！它的那个牌子好可爱哦，它上面都有那个图哎。哇，好可爱哦！谢，你们，so cute 它真的跟那个 Apple 那个 emoji 长一样的。Echo 是什么 ？Apple 那个手机那个 emoji 啊。哦。碰碰，碰碰，是碰碰哎，它的牙齿超长的哎。我们来到了澳大利亚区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身后这么近就有袋鼠哎，它旁边这个围栏呢都是用这个木头的，它想跳真的是跳得出来，超级近。所以它应该这边就是完全采开放的空间，让袋鼠在生活，超级 chill 哎！所以这边真的是进到他们袋鼠的空间，然后去跟他们零距离的互动，超级酷。整个新加坡动物园就像一个大丛林，有非常多的植栽与树木，动物的区域也相隔非常近，没有走几步就能有新的发现。若不想走园区，也有专车可以搭乘，一共有4个站点，方便移动。特别值得一提的是，园区内有超过300种物种，2800只动物，其中有些是濒临绝种，或者是台湾无法看到的动物，所以园区也实施动物保护行动与繁殖计划，对动物的保健方面是特别重视，难怪动物也看起来非常有活力。另外，他们园区还主打一种开放感，究竟有多开放呢？来看看红毛猩猩与他们的天空廊道吧。接着我们来到了红毛猩猩区，我们会看到这个树上面就有哎，它不会沿着树跑走吗？对啊，它会跑到产品室。这里后面就是红毛猩猩区，这里的环境呢超级大，然后它有这个木栈板呢，让这个民众可以走上来。但突然发现说，我们的树上，外面的这个树上怎么会有猩猩啊？他们其实是可以在这个园区外这边，他们有缆线啊，它有设置这个缆线，
让他们自由的攀爬。你看那边，它就在人走的上面，所以现在不是人类在看动物了，是猩猩们在看我们啊。Oh my god. Der eine Affe wird den anderen gerade nass. 梭罗洲红毛猩猩，它是亚洲仅2种的猿类，然后它是最接近人类的猿类。然后它的特色呢，就是有红毛，然后大脸，它的脸呢非常大，它的手这么大，你想想看，它的脚，它这样子一手一脚就可以把你的头抓起来。第一次看到花苞这么近它就是贴在玻璃旁边，然后它应该是现在肚子有点饿了，应该是它喂食时间，所以它在等饲育员喂食物，所以它才会那么靠近人类。来 ！Oh my god！ 超近的，好美哦！它在干嘛？接着呢，我们来到这边有一个剧场，它在每一天呢都有定期的表演。5点这场好像是海狮。表演中会为大家介绍海狮的特征与叫声，还有一些互动性的鱼类表演，展现海狮本身的灵活性。除了娱乐效果之外，还会宣导不要乱丢垃圾，环保对海洋的重要性。渔民使用渔网的话，也会影响到海狮的生存，严重的话甚至可能会导致死亡啊。This is what we call porpoising. 不得不说，真的表演得很精彩，是一场充满欢乐又带有教育意义的表演。大家想要看表演的话，其实他们的官网都有时刻表，每一天都有不同的表演可以看。那我们今天很可惜来的比较晚，前面几个表演错过了，但这个表演呢，我真的觉得蛮赞的，就是它很有互动性，而且它一直泼我水。看到旁边这边居然有蜥蜴耶！ There is trouble. It's hard to confide. 现在进来这一区呢，叫做秘境森林。哦，它是一个大型的温室，里面有就是会跑出很多的生物，它是完全没有威力的。然后我们刚才已经看到有猴子啊、蝙蝠、鹦鹉，还有很像山羌的这种小鹿。 No matter what I say, it's black or white, not gray.
它这个区域就是要让你自己观察一下这身边有哪些动物。那这些动物，哇哦，讲到动物，我们眼前的就出现了环尾狐猴，哎 ，Oh my god， 这么近哎，好夸张哦。Gotta stay loose when next to you. For sure, or else you get bruised. There's nothing I choose. For sure, you set the 之后挂在树上的都是大蝙蝠哎，哇哦！老不要这边太会整掉，有鹦鹉，有鸟，有猴子，树懒，超级壮观的，这么近距离，完全零距离耶，超扯的。 Gotta stay loose when next to you. For sure, or else you get bruised. There's no pick and choose. For sure. 我们逛到闭园了，他们6点呢就是要关园了。我们今天也来的比较晚，不过它里面的规划跟动物的照顾，我觉得非常的用心。那些动物呢都很活泼，不会看起来病恹恹的，然后有很大的空间让他们去生长、去活动。我觉得对动物是非常友善的，难怪大家都说新加坡动物园真的是很厉害。那么这一集影片呢，差不多就要到这边告一个段落。那我非常推荐大家可以来新加坡动物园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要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然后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就下一支新加坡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 When next to you, I wanna be for sure, or else you get bruised. 刚刚看到蝙蝠哎，这个蛮可爱的。 Pick and choose. 这大象反而不可爱。因为老鼠。